今天来教一个原厂不告诉你的小秘密。假设如果你今天备用电池还有问题，没办法蓄电，车子进入休眠模式，像这台这样子，你可以不用坐拖车，也可以不用叫道路救援，就有办法骑到店面。怎么做呢？这时候呢，我们只需要呢去小北百货买2只6角扳手的工具，把我们前面的这个壳跟大灯卸下来。我们侧方啊，这里有一个 USB 的插头，那只要把行动电源插上去，很神奇的事情就发生喽，它就可以唤醒的。那这个在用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注意一件事，就是你的行动电源啊，一定要2A 以上，有3.0会最好，不然有可能会没办法唤醒。这样子你就能不用脱掉，不用道路救援，骑到门市更换备用电池。这样你学会了吗？